是米，咱们给一袋米。摸到这个对应的是取暖器，咱们就给一个取暖器。摸到这个对应的是 AD， 咱们就给一箱 AD 钙来。摸到这个对应的是 YY， 咱们就给一箱 YY。摸到这个对应的是带刺儿了，咱们就给一个带刺儿了。这是啥？我不用多解释了，父老乡亲们都懂。我给他们打个样啊，比如说他把这个摸到了，放到1里边，咱们就给一个这个；放到2里边，咱们就给2个这个；放到3里边，咱们就给3个；放到4里边，咱们就给4个。真实、公平、公正、有效，男女老少、高矮胖瘦一律公平对待，该给的给，不该给的不给，除非特殊人群。还有家们，如果有人运气好，他把这个摸到了，放到狗屎运里边怎么办？如果放到狗屎运里边，我们先给一个带刺儿的，然后13种娃娃都有，相当于说带刺的是2个，好吗，宝贝们？还有家们，我们直播间不需要它全部放进去啊，像我这样。放2/3进去，咱们就给；放2/3进去，咱们就算。如果只有一半的情况下，不好意思，没有不给不算。待会儿如果有争议的情况下，直播间的宝贝父老乡亲们，你们说了算啊！你们说给耗子就给，你们说算耗子就算，你们说不给我就不给，你们说不算我就不算。我的直播间我说了不算，上场的选手说了不算。直播间每一位父老乡亲们，你们说了算啊！还有家们，如果有人运气好，他能放到全家福怎么办？如果能放到全家福和好运来，和狗屎运是一样的，13种卡片都有。我看看今天有多少人能中咱们的狗屎运，又有多少人能中咱们的3，能中咱们的4，能中咱们的全家福和好运来。待会儿给他们都加油，进来一次不容易。我希望他们每一个人来都能中狗屎运，都能满载而归。我也希望直播间所有宝贝父老乡亲们能在我直播间开心快乐。废话不多，把开始2个字打在公屏上，我们开始今天的游戏，好吗，宝贝们？还有到目前为止最牛的一个人啊，中狗屎运中的最多的一个，中了9个狗屎运，中8个的现在有6个人。昨天有一个老铁中了7个啊，还有一个中了6个。我看看今天他们行不行，好吗，老铁们？第一场很好玩，很开心。我看第2场他们行不行？还有老铁们，温馨提示啊，天气慢慢的变凉了，该加衣服加衣服，别感冒了，身体健康比啥都强。我希望你们都是健康快乐的，好吗？如果您是外地的，您那边还热乎着；如果你要到